现在苹果17 Pro Max 出来了，我手上这台苹果15 Pro 连5折都不到，这还是当今最保值的电子产品。再反观现在的新能源汽车，你不找一个性能强劲一点、质量可靠一点、售后保障靠谱一点，一不小心呢，你都会变成韭菜。如果咱非要选择时代的潮流，最近大5座的 SUV 啊特别火，尤其是30万这个价位区间。今天咱就对比一下这2款热门车型：理想 L6 Max 智能放心版和广汽浩博 HL 增程版。先来看价格，浩博 HL 这台车的价格是26.98万起，理想 L6 的价格是27.98万起，和浩博的 HL 增程版6座入门级啊是一个价格。先来看看配置，新能源车最不缺的就是配置了，但理想 L6 Max 版这台车配置只能算一般了，没有空气悬挂，2排的屏幕啊还得加前悬，尺寸呢比浩博 HL 增程版小了1圈，轴距比它短了差不多是7厘米。再看看浩博 HL 增程版啊，诚意摆在那里，不分什么 Max 啊、Pro 啊、Ultra 版本，像卖苹果手机一样的，所有高价位的配置啊，基本上都是入门级的标配，像2排0座立座椅啊，电动无缝腿托，10点按摩座椅，纳帕真皮，24扬声器 AD 构音响，后排3K 吸顶屏，再加上空气弹簧加 SDC 减震，激光雷达，广汽 GSD 高级智能驾驶辅助系统，甚至连8.2升冷暖冰箱都带紫外线杀菌功能，全都不用加钱，真正的大马配。科技平权啊，可不只是说说而已。再来看看电池方面啊，都说油车上面加块电池多此一举，那要看什么样的车啊？你像浩博这台车全系标配宁德时代的超级逍遥真混大电池，在20多万的这个价位可以享受50多万车型的配置，800伏5C 啊超闪充，而且浩博啊每年有2000度的免费充电额度，在L6 面前，它大哥 L9来了都不好使。再来说说智能辅助驾驶方面啊，其实我这个人比较死板的，再好的车我也不太敢使用智能辅助驾驶。今天啊，我就给大家测试一下浩博 HL 增程版的智能辅助驾驶功能。据说啊，它采用的是中国智能驾驶辅助的第1梯队 Moment 的智能辅助驾驶方案，不依赖这个高精地图啊，有导航就能开，全场景覆盖率啊超99%。今天我们就上点强度，用我们新的叉车常用的客户试驾路线来测试一下。我们这个试驾的路线就不一般啊，场地里面的车子非常多，来来往往的非常拥挤，基本上啊就是一条车道可以通过，特别是那个右转弯那个地方啊，我们来试一下，专业测试，请勿模仿。试驾路线现在已经设置好了啊，我们现在开始测试一下，出发。你别看这个右转啊，正常人开都得小心翼翼，两边罗腾半天。浩博 HL 增程版我直接开的智能辅助驾驶，它自己直接就判断出空隙，稳稳的把车带了过去，而且速度还一点都没减速，方向修正的很细腻，一点都不拖泥带水。出门口的时候更刺激，后方突然杀过来2台小汽车，换别人上来可能就急刹停下，结果浩博 HL 智能辅助驾驶系统提前识别，轻轻减速让出空间，再顺势并了出去，紧接着就是一个急右转，前后车都在逼近，浩博 HL 的智能辅助驾驶照样能够稳住车身，选好角度，干脆利落的拐了过去。整个过程我几乎没动手，心里还准备着出纰漏，结果他硬是带我顺顺当当通过了这段魔鬼路段，心惊胆战啊，兄弟们，真的不可思议，我居然成功的回来了。这种堪称魔鬼路况的路况，咱们就不用理想做测试了，因为理想啊只有城市智能辅助驾驶，只能在特定的城市、特定的路段开。买个新能源不就图个科技配置吗？光有什么屏幕啊、彩电、大沙发没什么用。浩博 HL 增程版才是真正意义上的全场景。25万到30万的这种大型增程 SUV 怎么选？我相信大家心中已经有答案了。